你哭什么？嗯哼，演戏嘛，不得情真意切吗？说实话，嗯，嗯，我跟那个男生是发小来着，我爸和他爸是同事，就住在一栋楼里。 从小就一块玩。许倩呢，是从高二转来我们班的。我当时见到她的第一面，我都傻了。哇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，又白又瘦的。但是她这人吧，特别冷。我们俩做同桌的第一个月，都没说上几句话。嗯、可是自从那次音乐小考之后吧，嗯，嗯，老师。 嗯、呃、桑无艳嗓子哑了，说不出话了。这样，那桑无烟你下次再考吧。谢谢。后来我们就成了好朋友，放学之后总是在一块玩。许谦喜欢听电台，就一起听，我就也喜欢上了听电台。 感谢大家收听我们的节目。今天。哎、我妈说你爸妈今晚不在家，让我叫你去我家吃饭，聊一聊我们身边的故事。无论是欢乐还是悲伤的时候，好像都喜欢关掉灯，戴上耳塞，让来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的好朋友许倩，以后帮我多关照着点啊。啊好，你、啊、好，我叫魏浩。你好。 啊还真是一点悬念都没有。东大心理学，随了我父母的愿了。软件工程，你要搞 IT 啊？我哪知道学什么、啊？嗨、嗯，无所谓了，有个学上不就行了？广播电视新闻学。 你不是要报金融的吗？我最后改了志愿。好，比我有骨气多了。好，我们上了大学之后也没变化什么，或者说是我自己觉得没什么变化。 大一的时候，他们两个就在一起组乐队了。魏浩一直都很喜欢玩音乐，那许谦唱歌好听，正好就做了主唱啊。我呢，帮不上什么忙。哎，不过乐队的名字倒是我起的。日文的话，什么呢？这听起来多可爱啊！怎么样？我觉得可以。一票啊！我也投一票。两票啊！三票。 四票了，四票了，行吗？那桃子乐队的各位，吃完赶紧排练吧。嗯，好嘞。谢谢，洗过了吗？你先呗。哪有？安慰，安慰，安慰。我还是把他们当成最好的朋友，什么都会跟他们说，也总是让三个人在一起待着。 就连自己挤不进去他们之间了，甚至成了他们中间的障碍，都没有发现。嗯，奇怪。<laughs> 挺幼稚的，是啊，我是很幼稚。我刚才还在想，他们看见我有了新电屏，翻篇了，就也会。嗯，三文鱼。你是菩萨吗？嗯，嗯是啊，我不光是菩萨，我还能佛光普照呢。 要不要我渡一下？擦嘴，脏死了。这么好看的手帕，你拿来擦嘴，浪费。